怎么了？还是想不通吗？当初明明他说只要我不提分手就不会分手。当初都是那么说的，其实说白了就是不够爱。可那么苦的日子都走过来了，最后还是分了，到底是哪里出错了？很可惜是吗？能共苦不能同甘的人大有人在。我给你举个生活当中的例子，因为一次停电，冰箱里的食物变质了，你认为是食物的错还是冰箱的错？不知道。难道是因为食物就像那些经不起考验的变了心的人一样，是他们的错吗？那也不对。难道负责保鲜不是冰箱的义务吗？所以说啊，有的时候啊，分不清孰对孰错，也许就是一个不新鲜了，而另外一个不来电了而已。